此次中美元首会晤呢，除了严肃的政治话题之外，两国元首互动当中啊，也不乏友好幽默的插曲。不仅见证两国元首会晤顺利进行，也更彰显大国外交的别样风采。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16号在社交网站发布了中美两国元首会晤的轻松一幕。途中，拜登拿着手机向习近平展示了习近平38年前到访旧金山的照片。这是1985年时任中共河北省镇定县委书记的习近平首次访问美国。另据外媒报道，拜登与习近平夫人彭丽媛的生日恰好都在11月20号，拜登就向习近平预祝其夫人生日快乐。两国元首据称还互相分享了此前见面经历等。宴会后，拜登邀请习近平一道在斐洛里庄园散步，两人并肩散步，亲切交谈，并向在场记者挥手致意。当问及会谈进展时，拜登向记者竖起大拇指并回答很好。会议结束后，拜登亲自送习近平走至上车处，亲切道别。我想我们的这种关系会继续下去。I agree. 我同意。It's a beautiful vehicle. 啊，这车好漂亮啊。对，我们红旗车。国产，来看看。Oh, it's like that Cadillac we have over there.就好像我的那个凯迪拉克一样。International meetings, they fly those with me. You know what they call that car? 那每一次我到外面去，这车都跟着我。你知道它叫什么吗 ？They call it the beast. 野兽。Thank you. 习近平上车后，在拜登目送下，车队缓缓驶离斐洛里庄园。凤凰卫视综合报道。